我们都知道，汽车是由非常多的零部件所组成的，这就导致汽车在使用较长的时间以后，往往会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例如，车子变得越来越耗油了，车内出现异味，踩油门加速不给力等等。而还有很多人表示，自己的汽车在使用一段时间一会，在启动汽车的时候，皮带就会发出异响，这是为什么呢？今天小编就为大家好好分析一下汽车启动出现皮带摩擦发出异响的原因。第一，传动皮带老化会造成车辆启动时发出异响。我们都知道，传动皮带主要是由橡胶构成的，而橡胶在长时间使用以后就会出现老化，从而变得越来越硬，越来越脆，并且摩擦系数也会随之而降低。也就是说，由于皮带是橡胶的，老化之后摩擦力就没有之前那么好了，所以就会对传递动力造成一定的影响，进而会造成打滑现象的发生。在打滑一段时间之后，橡胶就会因为摩擦生热而逐渐软化，声音也会因此消失。事实上，电机皮带不仅仅可以驱动发电机，还可以驱动压缩机、助力泵、水泵等等。电机皮通过不断的运转，为汽车的提供充足的供电、冷气和助力。当使用的时间过久，会导致皮带老化打滑，然后发出异响。第二，皮带张力不足会造成车辆启动时发出异响。其实当皮带张力不足时，皮带也会像老化一样，非常容易出现打滑。相信很多懂车的朋友应该知道，现在市场上大多数汽车所使用的皮带都是自动调节松紧的，它通过一个大半簧的设计来压着皮带，进而实现对皮带松紧的调节。当皮带过松时，摩擦力也会随之而减小，此时就会由于打滑而产生异响。第三，皮带磨损严重会造成车辆启动时发出异响。当汽车的皮带磨损严重时，就会出现皮带和皮带轮的接触面积大幅度减少的情况，这时只要用力一压皮带，皮带就会深深下陷到皮带轮的槽内。当皮带转动时，机会变得非常吃力，摩擦力也会上涨很多，就像我们骑自行车，车链转不动时，就会发出非常刺耳的声音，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尽快更换一个新的皮带。其实，在实际上生活中，汽车出现异响的情况非常多，并不仅仅只有皮带异响。而判断汽车是否是皮带异响也非常简单，就是当我们进行冷启动操作的时候，在皮带上面撒一些水，如果启动的时候不响了，就是皮带异响。由于水可以润滑，所以就算是皮带出现了打滑，这个时候噪音也会消失。